Tandr shopchir tongun jiktinana, dixulhum rakirba consuto. Tandr tombi chuji chambi sambarandoba tamchidendr Harial haikatan, odon generkade, tulum tagda, mekan namtan, drua kenji janam chizambar. Tamchi derkad daki churtano to Khwardan sa lamaran bochi daki shur pamigdam juni Kwatin chimbur goni jizonti Shkoson tuji ngutu saldo solo Kanamzang dorsam garib kirisan Pamakara jimbanya kanga Sozar namni tirtana jatsa so Kwatir lama namla Solvan de Zawlan zibi jendun chogni ta tujilon to nyambin tangava Nakto da tam ribi terjugan ankorndi chukar to be honchine ba Trimide godzire javla solvan de kifsha kamkin dola jipsi tere Trimide godzire yontel tuktirim zodu nugo saran honchine namkin nam jurba Jigmi daglan bi javla sorvan de Pagban jigtana wan shig tuji entel Droa taran jodbi te khonan chogo Ndritsan tondan honchina nam jorpa Jigmi de jalwi myokar sorvan de Shirtar jalwi te bo javala Naftar tubi wan shig khawar Saman pham chog dungala ron tolorngu Jigmi di chuji wan baro sorvan di Toma wabji di sganyen boton Manchil manrungon sam don zadaba Sayu lama di sga chuji ji Tambi nyami javla sorvan di Sam chok chilang kurungon jiran be mala Kamsa chirki tomba Honchin ba ngardan lonchida zoba lim diritel Yermilenga wan boro sorvandi tonjidir gombi shenlava semla pu semnyerik ton jembi ranjeleston Rang gombi trotsidar nipa ton khatur timnyam shoba Voyon hoi ko Domme zela ngun barachan chivichan Shadu tambi jalam sanang salam zadaba Savi lami javla sorvandi Irkason tuji shenji labdo solo Tonji de gomba tobara shenji lo Riksalon ki jankam tsalla pi Chuzo domi chamta nyok bata Kumzan chirki ngorok shigwe ko Kim chuktan bar ngay jibzon shan Arnik di tandu jalsa kwaqta dani Chokmana soso rankala churtana ba Tartu dorjin chansaram gom zadan dada Om chuji ngaji pochana Tirsum sanji kanji ngo nida Ransam chirka onsam tom zadaba Sav lama namla sorvan di Shirtar zon yelna tagbata Nohtaran zambi sem nida chulvata Varda godaksala rongo khibar Tirsum dirsaga namji tuji Chendriran jide tolvara shenji lo Nam khatan nyambi semchin tamchi ji tond Yon tabar zobi senji kubji yikir ngata damba Tiab dogdor jin chanchin kombon kitsin danyan la tobarabsha Ti tobarabsha wichita zogba chimbo honchi nyeti ke ngondu tri kanzom lami Jan longtan zindrin danite Bragnen chabrabshi bala Laton ton, jonton, jugton ton, somio bali, titombo soni, raniba, jonton shabaga capte nilla, Tamoshi ngondro, Tamanangar ngondro, Nyamler music, Nilam poetry dans somio bali, titombo tanjurni berkavala, tan semertabadam, Kuriniami, legendary, Taripim, Firnin tambadam, Trio bali, titombo. Some tenye konda sonin tan terangi kapsan jiba li jimdip shabaga kapjes 典礼答案根本上是，祈祷答案根本上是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愿金虚空之体有情父母，寄生真的四生五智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庆心地潜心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做宣讲。
子又分为首义、任义，皆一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任义。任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宣的是第一。第一又分为下慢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利益和一之上师分六。而前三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四，业之因果。다 돈 지바 리짐디 틀라 추체 년 지바이 슬 근롱다 근축 람바 탐치트 다 키디 담저니까 단 추아머트바 쿠리 둥거 샤피 갑다 잔르네 대테랑게 가스 옛나 탐치지 건호다 건축거름바 탐치 펀렌 만주르는 상고스 那么意志因果讲法的方式、闻法的方式跟之前的下满难的寿命无常、轮回痛苦是相似的。同样的，今天在闻法知识、动机和行为无颠倒，而如逆去听今天的法。哦呀，他第的跟红的跟修个人吧，上了满足那个你别人会是个去，第二啦，上下没给力。ड्रुप्सा गिवी ली थमचित ली चिराम जिंदा तंबातों अक्सम यो पाली तितोंबो फ्रंशा मिर्गी ली शाबाग कमियों 如是的动机和行为如逆如法奉行以后，而今天所宣的法是业之因果分为即所断之不善业和应性之善业，一切是逆之自性分散，而今天所宣的是第一。다 성샤르기 리라 지역 동보 리지리 스트럭처바다 마신발림바다 노빌록바림바다 심 나클리 젠다 차마 직접 나절다 제 이질리라 나심다 노심다 록다다 제탐바 다들링을리 머기와 제신 तीनंग लीजिली समत शतसरता तेरंग काफ्स नकली शबक कप्ट नकली तिला जिंदा क्षमाता चिक्सबता नंचलतो जीवन नंग तितोंबो जिंद कार्स कोंद शतसरनरेता तेरंग काफ्स न तांदी मिर्गिवा चगनंगर न्याबा छामा जंबो तबशाबा काप्सरिस 而所断之十种不善业，就是生之三种恶业：杀生、不逾矩和邪淫；愚之四种恶业，就是妄语、离间语、出语和绮语。那么意之三种恶业就分为贪心、害心和邪见，分为10种，就是生于意之10种恶业。那么之中的就是说。生之三恶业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欲之10种当中的妄语宣讲完毕，也就是10种不善业当中的第5种是离间语。今天所宣的就是离间语。哦的，他别人查人家把查嘛是把个 kept，嘛是写个的。tarta li mirgiva ch ta shakyonri li mirgiva ch de shakyonri ta li mirgiva ch de shapi kaps rang nyan nyamba tla rang sam ta li li structure bandim zinta marshim balim bandim matama shobandim zinta zindim zinta chamandim zinta samji mirgiva chedla na ri khindne yauna te sambat ta laglena starda de nyams lada de te tarta mirgiva ta rang shon
Mirgivan wherna Chiva Tarik Hun Tatarik wherna Chivan Ditang wherna Sistola Ndutandertavak Mahi Mago Timtrolan Go Hivjent Mirgiva Ndirtav Juba Tamchilla Josimtam Shinchutan Tirta Murdusam Donsim Tasti Mirgiva Tirta Rang Juvio Pala Te Anjupa Tirta Dugpala Dugba Imbert Mosen the Jupati 30 Gonerina Marton there Gia Mirgi was Nyanatan Shinitams Kirjanak Teochaga is a pantomime is. 总之的话，现今是在宣讲十种不三业。那么宣讲十种不三业的时候，要认真的谛听，谛听以后就要思维起义。比如说思维知识杀生，什么称之为杀生？不逾矩，或者说邪淫，或者说妄语、离间语。那么此等思维以后就是要实修而实践的，要断除恶业。比如此生当中之前的话，不知道或不懂得所做的这种十种恶业，或者知道而懂得所做的十种恶业，认识以后要发忏悔，而且以后有戒心，那么如实去做的，不然的话，不如你去奉行，光是说听过知道的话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哦呀，这个呢，第样给加不真我去会那去马些个我的啦会那俺这个那第前那把个根本的同在这个。رنگ شخصم چار کیون ری شخصم چار جتاون چیم زریزنا شخصم چار جتاون رنگ اردبا مرگی با چیوان دو چرتولا سبی اردبا ماهی باتو ماکو با هیچ جنتاون نته اردبا مرگی با سخسلا رنگ سیمخ تنگ ته جوپا Motsata, Jishtrata, Jupa, Semartank, Atabte, Stawneri, Tava, Motsata, Jishtrata, Jupa, Chimbus, Goni, Rank, Shaksam Sal, Titangati, Lama, Durzama, Sarsik, Komna Sarsik, Ani Komna, Ani Sum Komna Sum, Ideal Sarsum. Timzamre ndonda ranka onanate jupa ikakaida de tawa ranka jitje mergiva tertawa ke lingamba sarnala jupa ida de shakwa shit de jit jonda jit tarnaz ida ti tanka shongo chinambala 去下个有看看等着人的意思。尤其是比如说就是在为讲法之前，那么比如说我走到经堂来到你们尊前知识，那么此时就是说在此生当中上半生当中知道或者是懂得而所做的罪状或者恶孽，不懂得不知道而所做的恶孽，从内心发着内心就是忏悔，发怒就是大忏大坚，就是说如是的畏惧之心而做，发着内心的做忏悔。在此之上，比如就是念诵，比如说就是念诵这个金刚持上师，就是念诵1遍，有时间或念诵2遍、3遍，或者接着就是念诵，就是这个白字明如是而念诵。那么如是而在，就是说之前所知的这些罪状而如是而清净，清净以后，那么自然在法座之上为你们讲法，如是在做的。同步人格人呐，他这个那吞的呢。这个都把啦，我没去，我没人，对，这个说话没，他这个出头这个他这个天南把我那去些个呢，他人个这个里面给吧，当得到个那对都把个叫呢，或那个么子个子的去些个呢，人个呢，心就不嘛子马里斯。
如是般的，如果说就是没有这样就是发露忏悔，而就是没有认识罪障，那么没有认识而就是坐在此法座之上，这样去讲法的话，这样坐在之上就是相续没有清净而讲法的话，那么自然这样也是不如法的。对，我人呐，这心而干么就不是马的。因此之故，那么如是去做而就是讲法的，自然心里也是不愿意、不高兴的。对不对？但你讲呢，他这个你去马是个问题啦，他现在把跟他们把用是做把他们去人个说话是啥个，有的换我的热，的。登记nam khala lama to dorji sen hwa wir met gum de ma chen na shur chi jalwa ti dang chi ba tham chi de hon sim de reng gun登记nam khar de shwa hwa shi sa ge yil de ju yo sam ji ko na mu ba se go na ter ta na de shi ti ndan de la reng de ta ta de ba mergi ba 지 참미 바르가 대단히 바르가 다시 소소 타르요 돈바 non 상치 상고 돈바 송와 응어지 돈바 대단 때르타운도 나나나테 다르타 뜻함치들라 릉그 다치 단색금보 너던들다 릉그 짱그 신인 삼지즈건는데 지금 농주 모차 안직적 조파 몸에테 명치만 용탐득 조파다 된 직적 들다 침보즈그 고니 세막던 그 샤과리 신나 대랑이나 지 추토고 샤과리 시차라 랑그 추토고 카타랑 거르치나 발라 추셰고나 예즈 다심 까무만다 심 기본한다 때라 샤과이 질론 샤과이 시요 삼디코는 지금 셈다 기본다지 딤다지 땡디코는 랑게 나타다 뜻다 추 마시고 문달라 다 조바 든주 샤과 시기요스因此之故，那么就走到金堂之时，那么就是以所有的僧众作为见证。不光是这样，就是在自己的前方，就是上师与金刚萨埵无二。不光是这样，就十方诸佛所围绕。如是就是说，居住恭敬心在他们之间祈祷，而就是发露忏悔。也就是说，自己所造的十种不善业。无间会尽无间，就是说外毗陀戒，内指菩萨的学处，密种子实验。那么种子此等，就是说。居住就是能意念的，就是无法意念的；居住就是大谦、大参、大坚的，就是说居住空居心，就如是而发露忏悔。不光是这样，就是能有眼泪的如是的空居这忏悔之心而做忏悔。如是忏悔以后，就坐在法座之上的话，那么自然我之前把自己的罪障如是清净了，那么自然就有一种欢喜心，讲法也是如法的。那么之前的话，自己也是如是在做的。对不对？得当得到人的南巴他们自己人呐他劝的马一个问的啦，造是一代的人格德巴啦德巴人不的我喜的啦，这个看的son的的你就把亲不的我差的。직적다 때다고 거는 조파그 거니 때 릉그 대어 도르짐 치적 남바 탐치지 던다다 때 릉그 예일다오는 때 라마다 도르지 생화 위르미때 금도다 샹선 르젠 찰루 카톡 거입 탐치도는데 만으로 만지 늦거는데 원섬다 살답바 마츠는 그 쇼치 잘바치던 집아 탐치때 원섬다 살답다 딘던들라 런건는데 득발라 어득바 시발라 모차 직적 조바 침부 그거네 친남밖에나 샤화리 शेगोन रिना मारतो शेखवा मापसिदे दुपाद
수고 째르잖아 득바 닌디베다 닌디다는 공이 공은 필데데 지지지지다 지지지지다는데 니바 지지지지 말도 니바 지송 조조는 말이니 지난바게 옛나 추 마지고 혼데 들다 시화자 차든지 대 카면바 돈돈 셈먹던 그 대연조 바지 거니 시화자 시대 추지 지나 다지 셈 있나 지금 집부 다무 가무 좀 다 때는 뭐마 지금 시화자 시살론디 가타 삼진다 데이터 삼진다 그 심담 동보즈 대 요는 거니 추데 냥고스 那么如此般的希望在座的大众在为讲法之前也如般的认识自己的罪状，就是大见大参的，就是带有这种恐惧之心的，就是观想。那么其实以金刚道友为见证，那么就是观想，上次于金刚萨埵无边的观想明观知识。同样的，比如说颜色、形象、服饰，我们的守则等等，就不混杂而明观。明观以后，之前自己所造的罪业认识，就是大见大参，就是大恐惧之心，如是而去忏悔。那么如是忏悔的话，那么自然在闻法知识，那么你非常亲民的。如果没有如是忏悔的话，这个罪状积累的话，那么这个积累是越来越重，越来越重。如果不如是忏悔的话，那么自然这个罪状是无法消除的。如是做忏悔，就是说如是而做忏悔的话，那么自然在听法知识也会非常亲密，也欢喜。如是的话，如是做的话，那么自然闻法时也是非常欢喜的。对，他会拿这个他个공기 맞지, 칼락 맞지, 치치까지 대량 저 사인스 다가는 있어. 들지 로다 로이데 츠도 썩도 따는 와치 츠도였는데 특성디고는 대 공기 같은 거는 츠도나 딱지요는 말. 칼락 즈마치 나는데 지 당모즈다, 지포즈다, अर्गा모즈 트로모즈 말이야. 문 터분도 되게 말도 저기서 대 당모즈 말이야. 왜 때문에 랑그 지금 드브존즈 이제 입식과지 이제 디스탠드라 대 추즈년 나는 셈치포 당모 지금 추고모 좀모 dim스 옛날에는 근데 추 먹어지다 셈 먹어지 추고 또 먹어 근데 탐지 추시아비값 셈 얼무 용어진 때 탐지 때문에 드브줍 거리네 대 추시아비값이 있나 안 된다 마라 드브존 때 동시과 문든 조지때 뭐마 거치오즈리스 比如说一个人的衣服或者自己的脸，那么其实经常性的不清晰的话，那么这个衣服的污垢会越来越厚，越来越厚，脸上的这个污垢越来越厚，那么最后这个衣服清洗也无法清洗干净，脸也是这样的，如果没有清洗干净的话，那么自然就会比较迷糊，会昏沉所缚的。如果清洗干净以后，自然就是你也非常亲密，也非常欢喜的。那么自然有些人在闻法知识无法领悟，就是昏沉掉居所缚，自然是为什么？因为就是罪障所缚，因此之故在闻法之前如是而亲近自己的罪障的话，那么自然这样是在闻法之时是非常欢喜和非常亲密的。对的，tartan nda shakkuzi chikirza ucha murgi vandana shakkunri murgi va shatiga murgi va ke ngusan gonri kona murgi va ke ngus dugba yimbarta ngohi gonri ngohi jita ta laglina tarda ta dugba ta te mashaga chermanja dugba la shakwa shijita takar chinris 为什么这样宣讲呢？因为现今所宣的是10种不善业，那么要认识10种不善业，也就是什么是罪障。那么这个罪障认识以后就要忏悔，就是说认识以后就要忏悔，就要缓进，如是去做的。对，是的对。这当第到人的人格或者呢，去是搞是去马就问的啦，这说话的这种也话就是。대 고늘이 대지나 추나 약화자는 대 지금 생무고 원다 먹을 돈 탐지다는 전세 그 구바든 약 어딘줄 다튼 젠나는 탐마치고 혼들라 랑그 대 샤화지 영 딱바지 셰데 드브정 영 딱바지 셰나 텅그네 데나 터는 영 당바다 초지 대 생무는 톡섬 들다고는 원다 먹을 턴들라 지금 냠 똑과 지지다 고사다 노사
출사세구나 디문자가오는데 남동 치료원도 무허르제가 구바이나 든주 요네린 더 샤화도 시지데 갈치게스 因此，之故在为讲法之前就是忏悔或是进账这样去做的话，那么自然，比如说在闻法之时，你能领悟会铭记一些法句，那么自然能做到的。不光是这样，比如说在这个就是打坐之前，仍然是忏悔和就是进账，如是去做的话，那么就是在打坐之中的昏沉掉举不会所缚，或者是企图偏道，或者是悟道不被自己所缚，而在自己的相续升起了知觉受等，在自己的相续升起有如是的很重要的必要性的。这个真没得。等到跌倒人的大大会拿人这个后亲的这样的呢，破案的过呢，亲的的啦，破的过呢，破嘛的不过混的啦，当不的亲的的对吧？没给我十八当。破案的爸爸，这个对吧？没给我十次他们去到那东部的实话是是的，第一等个的大大个呢，实话是呢，第一等个的人来破案的呢，破案的啥个一个呢，这个他们去实特别那个呢的破案的呢，破案的地怎么？人破案的那个呢，的刚是人因那个呢，就对他们去实话的是呢，人个呢，人来破案的呢，破案的呢，破案个呢，判头有呢。得到个呢的判头有呢人的破案嘛的不稳的啦，实话的就觉得感情呢是。同样的，比如说对一个亡者念诵这个往生或者前世法知识，在未念诵之前，比如说对这个就是说，亡者的这个所有的罪障就忏悔而如是就是进账。同样的，就是念诵者自己的罪障就忏悔而进账。如是的话，那么就未念诵这个破法之前如是而就忏悔而进账的话，那么自然对这个亡者就是很容易前世的。同样自己。这罪障清净的话，那么自己念诵这个前世法的话，对亡者也是很有益的。对的，过的。得到人的会呢，人个去这人呐说话，破案当然说话，定出了呢的人，他很久那个呢，吃开呢，人个呢他，吃完了吐个呢人呢，他。这是个对吧？没给我他们去了，实话一句的感情的是。同样的，在闻法之间做忏悔进账，同样就是在念诵这个前世法之时，也就是说忏悔进账。不光是这样，自己在临终之时，那么自然就是自己一生当中所造的这些罪障忏悔而进账，也是非常重要的。得到人的，他一路那么教育告诉，那么忙着问的啦。人个东部实话一点的，第三的人个觉得大概有呢，第三个拉马人家呢，拉米自己突击先了人个质量普通的，王子是呢，王的马是个问的啦，人个实话是王子是呢，的人个的王东个执政把到呢的一些的都是个而古巴都是有的人，实话的第那么一呢，问的就觉得感情的是。同样的，比如说你去谒见一位上师，在为谒见之前忏悔进账，如是清净的相续去谒见这位上师的话，那么上师的大悲加持是很容易融入你的相续的。同样，比如说你在一位上师之前受灌顶之前的话，那么同样忏悔进账的话，那么这个灌顶之意，那么很容易融入你的相续的。因此，之故时时做忏悔和这个进账是非常关要的。对的，为那。我这个咱们东部、西部是咋个呢？咱们的马在我的呢，人个的咱们在这个家里当，我听说扎特当，开的当，我的儿诺卡，那都他们知道。这个量大把是写了三码子一的，这三码子咱呢，三码都明呢这个。Lila jurmo zga zamayon tabazoner te zadilonere te ta mapse de zama jimbo zon te chi
뚝 장즈가 자트르즈다 뚝 장즈가 자니즈다 뚝 장즈가 카디즈다 뚝 장즈가 노카즈가나 치마 자마짐보 야과즈레나 뚝을 핫손티콘 자만타오나나테 리크만 존나 리라 판토요나즈가 용조는 말이 거기다 아나 만한다이너리니 데르타 자마 마자 안곤 곤달라 tombo zama yakhwaz lesa telana te tsamtra yakhwaz ye jita ngontawana te njo gojitawana te te tarta kona te tsawanda wridu we te jindawana rang chu jina wang jina chid jina tanu janna lama jana ma song gong ngontala te shakhwa de jita ta kar chineris 比如说，就是一个很好的食物，要食用知识，那么这样器皿或者碗筷或者勺清洗干净以后，那么这样食用这个食物的话，清香，而且就是没有任何污染，与身体也相应的。如果这个器皿也掺杂着毒，那么就说，比如说碗筷或者勺子也掺杂着毒，如是虽然这个食物非常好，但是饮用以后，自然对身体是不相应的。如此般的，就是说，在其他做任何就佛事知识，这样亲近上学的不管是文法、夜间上师，就是受观点此等知识，那么应该如同刚才比喻般的，应该就是忏悔、紧张而亲近自己的相续是非常关要的。他得到就把当学话学过呢，他得把了得把人不得我去过呢，你把了你把人不得我去过呢，你把了你把人不得我马去，得把了得把人不得我马去呢，对，其实个就把一堆，其实个学话一堆。 Tendi konana tarta ndinena dugbala dugbatona li jimti kapsa ta mergi wa dugbarini ndo shak yodi taso ta riri khandne ta nguzeng gonres nge shak gozi tagres 因此之故，你要发怒忏悔。那么，首先要认识就是罪障和过患。那么，如果罪障和过患无法认识的话，你如何去发怒忏悔呢？是无法做到的。因此之故，现今在讲解十种不善业，那么详细在讲解时是应该认真去谛听的。哦呀，对。但对应的讲呢，德巴的我去讲的，那么德巴我马去呢，卡尔吃这个就白多的。 Dugba ngo mahina shakwa she lukchiga yon mare ko na tende niba la ngo hida de niba talante njoba yi gonre na shitchu gonre ko temda de tarta dugba mergie wa che nang ke te terang ke kapsam chama sing du de shak gonre ne tandem chama sing du ngo hi gonre se 因此之故，如果你没有认识罪障的话，你如何去发怒和忏悔，是无法做到发怒和忏悔的。同样的，这个过患你没有认识的话，如何去这个去忏悔和还清，无法做到。因此之故，现今在宣讲的是说十种不善业当中的离间语。那么离间语宣讲知识要认识什么是离间语。对，当地呢，的人家把chama的啦，我查当。 公差啊，你要可是。那么今天所选的是第5种离间语。那么离间语分为公开离间语和暗中离间语，分为2种。我也得，我当不我查讲不的，我查呢，没玩有不拍的，没个你念的有把啦，第二呢，我是查米，记讲。 Di chola kode ngamni nda tanda taw shi ngusok no pa nda tanda taw kyal tere chil ni tenda mamba tar shi tam shi ngon sim dam chama shi bana ngon cha sin的 首先所宣的是公开离间语。公开离间语一般是指的具有权威的人在2个人同在的这个场合里当面的离间。离间语是他们的关系破裂而分道扬镳。比如说，这个人暗地里对你如何恶语谩骂，而且明目张胆的对你如此的迫害。今天你们俩好像不是那样吗？类似这样就是直截了当的，就是挑拨离间的语言，就叫做公开离间语。哦，对，他得到了人的，他的我查询都觉得，说他今年把个木人一谈，我这个会呢，查嘛询都觉得你个人，ten啥子有觉得啦。 de terni kaga sosot shi tanji nyo ta chi shi ji de ta de
shaji myo chama senere deep chama te on ngon cha sing de ngon sim ta nyerni cha chi nyam te nyerni tumbo zi yo nan ta nyerni te ngon sim te nika yo sa na ta huerna terenta chinin dim gasa zansa dim chi yikaka yakatan chunde chizge taso dim das ze unyo an de chwa dim das ze unyo ta chini chi terenta chi yakhwaz yakatan chini khsisiga sanrin sedade dim down na te nyani kaga shizi kauna torzi kauna kacha ti ngak jojin dalanan ti ngoncha sinris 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公开拟监狱。那么这个公开拟监狱你们认识了吗？那么这个公开拟监狱就比如说两个人很好的让他们分开，那么这样就是用这样的语言就称之为拟监狱。公开拟监狱就是比如说两个人非常友好的，就是当时两个人都在唱，那么当时在唱之时，那么就说某某时间他是怎么恶语会谩骂你的，或者他又是怎么非然今天你们俩非常好像很友好，但是某时间是你们是怎么做的？为什么现今就是当面是如此友好？总之就是非常友好的让他们分离的这样一种言语，就称之为当面指责的言语，就称之为公开拟监语。这到了的查马子，我什么的，你有啥呢？我什么的对的，看看多这个，该吃下去，就个就地他说就连得下他那地么的，地出了。 chun aksiko la chun di tha chun dim da shatana ta aksiko la chun di tha chun dim da na margazi le thana aksiko la di tha chun dim da margana le thana se tini vartana sisia khturzi zo ngon samte phanse yosa la tundu da ngo ati shaji tinyo te ngon cha sinres 也就是公开拟监狱，公开拟监狱就是两个人就是当面就在场指使，比如说某时他就说了什么恶语或者谩骂之语，或者他又说了什么恶语或者谩骂之语，或者某时他对你做了什么损害，或者他又对你做了什么，公开就是当着面就如实而且非常友好的让他们分离的这样一种语言，就称之为公开拟监狱。哦，对。当你把公差些就是公差呢。 门把你门一门把你是个中的上的确切的啦，之前的时间，的确懒得等到0时间呢。第二年查满几把了公差人人送。接着是第二种，就是暗中拟监狱。本来两个人是情投意合，而你有人到其中的一个人面前说。 你倒对他是情真意切、关怀备至，可是他对权力就是评头论足、说长道短。这种背后就是以拟监狱让对方东奔西西的，就各奔东西的话，就叫做暗中拟监狱。对不对？他们的会拿公差是叫国个现在国他就你。 tumboziona skok tini mar kagaze shejelan taji dinyo tati gongcha sinris 那么暗中拟监狱就是比如说有两个人非常友好的，就暗中就是说让他们分离的这种言语，就称之为暗中拟监狱。会那你tumbo yakwazi yobi te tumbo shik tsara son da shik marig nizi da shik tsara son shik mago nizi da shik tsara tom marig mago nizi son da shik tsara son cho ta chama chama da no cho gasa zansan tansa yakhwaz rid da yakata gasa zansan tansa yakhwaz rid da yakatan cho ndse yakko kok cho hati ndse yakko cho ndle yakko zeda da yaksis yon TSS sibshat sarte yon hatam daga siku kase sondada oya choa yon hati daga choa ndse yakko ndle yakko zeda da ten deniga atem sisiga sem tambo yinjit tem mantan ze varte onana te
torton zeke kacha shaji dimdanyona dem chama jibase chama seneris 比如说两个人非常友好的，那么就是这个暗中，就比如说一个人不知道或者是不听不见的地方，那么就是说会说哦某某你虽然你们相识好像是非常友好，但是某某时他在跟你说背后说你的恶语，或者背后在指责你或伤害你。那么如是说了以后，最后遇到另外一个就是有无法让另外一个人听见或看见的地方，有指责说他有在某某时间说你的恶语，或者是某某时在损害你。如是非常友好的两个人，让他们分离，这样一种言语就称之为离间语，暗中离间语。哦，也对。当第这个列讲，你把七气上过呢，你把七气的当地人等判成土门等边西巴当，前边的上个节去东边拉马当，后面玩的云吉巴当。 中期的盘子那么特别是办呢，他很的内讲的呢，他这个你把全部也他做讲的，马上把领的，没上完选的，人选的，他这个让做盘子那个你们特别是呢，他妈的，他让地跟他办那盘子们特别是的，前边的上个去东边拉马到后面玩的那的。 منتمبر سيجتان سانكان غدورجيم تشيتقنام منتمبر سيجت أردوبا خندننتي تشيبني باتن ينريسون 在所有的逆间语当中，要素颇生和合最为严重，尤其在迷称传法的上司与弟子之间进行挑拨而告破坏他们的关系，或者是在金刚道路之间制造破坏，那罪孽可是说。 重伤加重的，那么因此这个罪孽是非常重的。之前的杀生不予去邪淫，或者是妄语，或者是一般的，就是说之间就是说逆间语，跟这个相比的话，那么就是颇生和合是严重的。跟这个相比的话，尤其迷称的金刚道友之间，就是损害他们的关系，制造不和的话，那么这个罪孽是更加的重的。哦呀，对。 查嘛能跟查嘛能给能查嘛到呢，你把很多杂情么子些到呢，大就跟的那盘子门腾不是呢，拉嘛到后嘛你给玩到呢门腾不是呢，多金切着呢门腾不是呢，但你把球是因的是。 就是逆间当中的逆间，罪患当中的最重的过患，就是破和合生，或者上师与弟子之间，或者金刚道友之间不和，那么这个罪过是非常重的。对啦，这是一个人那么多，这到家呢，这人个什哩擦个呢，这跟的把那盘子们的查满进来，有那个大什么的那了，就。 我听说拉玛到后面一个玩的啦，那的garda都是个那查满进来，有那个，我都是去做个那盘子到那的，什哩擦个那的garda都那有那个，我嘛的他们去到那早早去去那马儿多这个，我嘛泥巴全部，我嘛泥巴全，我都是尼尔瓦去这个，就我嘛那嘛吃那的。 denderene ndala niba chenerene tarnem shepala josimchi shunchu mchi samji tamchach shunchu to narangon te tanghi wa de tende da zazu de nderta niba chapchinda tinamba sak mohorji de karchegsi 因此之故，那么对此等过患要这个谨慎，要注意的，不然的话，现今在此弟子当中，就是说故意就让僧众不和合，或者说上师与弟子之间不和合，金刚道友之间不和合，造成这种罪孽是有的。因此之故，那么此等有，那么有些是故意之前造作，那么造作以后，自然要认识，认识以后要发露忏悔，要换经，以后就是要以正直正念，就是说如是而复此，再不造作这种罪孽，因为此罪孽是多入金刚地狱无之因的，这个罪患是非常严重，因此之故，时时要以正直正念摄受，断除此等罪业。但得到个这个你把插亲不上了的，这马戏他们过到过人把戏的戏人的那的，你把插亲不得到拉马到切着拉马到后面你玩到那得到你把插亲不上的有那意思。
마고 진도는 그 사콜나 고는 말은 너탐질라 무마데 조바다 지금 친부 그거는 시작과 이거는 리스 那么此等罪章的话，有些是知道，而就是造成僧众不合伙，上师弟间、上师与弟子之间、与金刚道友之间不合伙，自然是居住；有些是不懂得、不知道而造成。那么此等过患是非常重的，因此之贵而大忏悔心而做忏悔。 dimda niba sabchim bu sagyo nare huyana nga jazi yinka chidana ta ji ngoma ji lama da lomma ge war chitok na pansing ge war de jija rin dimda chama nganchu lama rambo chi kwatin ji jugo bi kaps pansing jija reona chama ndari jid amnyo zin ngoma ngaga ina nyon zinrin tarta kapsa ngoma simlan juba tundu ji jinde ni nam yinnan shahwa shik yose 因此之故，那么这个罪患是非常重的。比如说我也是同样有这样一种稍许是有的。你看喇嘛仁波切住世之间，就是上师与弟子之间、金刚道友之间这种离间语，自然是做过。那么现今认识以后，发自内心的在做大忏悔。dimda nga yonere yozi chikerjena khoerna nga dazena nga jalla lama to lomani warte chama jikindu jita chaktok chen nga murgan chen chaktok chen ngomange rang ton la se gunure ta chi chaktok chen de lama to lomani warte chama ngi shimam loma durjim chetok ni warte na chama shimam ta mamnyo tan ta chugar ndarta kaunana chi shawazo drug godiga ti chugar shawanda ndrum latini te lamada lomani warta ta chama se gunuri chichari rang mafshi sina zindini timda shimyonrin ta ngomati shijitona te 지금 조바지 진도 뭐마 있나 말도 지금 조바 민 샤과 민즈가 뭐명에 리카튼 듯이 마뉴스 因此，知故之间的离间是有的，但这个离间语并非是嫉妒心，而就是为了自私之心而离间是没有的。那么就是上师与弟子之间或金刚道友之间，为什么？比如说要这个佛子，这个是这么大的一个寺庙，有些人就是往这个就是做成，自然就是有心理解。但是此等离间语是在一种发露忏悔当中，如是时时都在这样做的。 timdare khoerna ngancho lama rambuche jugo bikas timzienre ta ravji ke khoerna lomma chega lama rambuche kamdana son ta lama rambuche kamdana son charti ge ta li sejen terwa nak yakwa lama la je tem chulan na chi ra manda chega ton na te ke chamo ma chi tamban zangyu lomma chongyu 다 심진라 판톡이었죠. 뭐 라마람부치 금다나 야라 제네. 다 라마람부치 금다나 미다다 마락시 손사티거는 다 추거는데 참 좋은 말이. 조시라니 그 와르데 참 좋은 말이. 지금 좋은 말이. 어팀틀은 총 작나리 스키이너리 아요르지이너리 어팀틀은 지금 자일에 손다다는 다 콜라마치콜 홈마 타가인 ritsa tondayin ku setrayin strohlayin yachina sonda da kur gombavjenin lobdravjenin ajik mon zone jimbaqtonin setrayin sin mon zishad marason tim zimshad ngokor yarayon lama la timana mara jambo yakhwazon jida de tuni tunik vartana te ngeha kon marason lejuchen yarason lama jichimin 대응이 라마라 다트 전부 니에 라마람부치게 다 지금 샤지데 디난즈 만년거나 말도 마와나 담바다 심친 추거는데 담발라 다시 라마람부치 담반전질라 마트바즈거나 데 지 응갑데 스캔든지 뜬도 용급삼데 데 야라손데 라마라제 지게잖아 용지 타와 쳐져마 롬마 쳐져마 제게서 제지든 dimizreda 마라손디 레존 dimizrini te yakhwaza erimri chirkuttudan te konrese teni vardı chicharingem thamandani timda shimnyo an jobachi zen thamari blamatul homani vardı thamari retan chicham thamaz mamchina timnyete
옛날 막스기 쩌르서던 뒷담발라 어느 침부스던 진조 삼든 지자리 랑기 옛날 라마타 홈마니 버다 팀자 코르뇽 라운톤라 코에나 나야나 코르크 토관 차토크 토관 나야나 코르크 토관 거는 테텔라는 지금 머가 남지르 라운톤나 몸이때 참am지 마음요던 다 죽거는데 지금 샤와도 접고디고 라마타 홈마니 버다 지자리 참안다리 지고진다 팀다랑 있나 좀뇨다 다스타 값이 있나 랑 문드다 안드스타라 라마타 홈마니 버다 참am지 뇨삼지 모마 남다 남이나 전 샤과 이거는 샤과 이거요스 那么，比如说喇嘛仁波切建在住世期间的话，比如说有些人去夜见喇嘛仁波切知识，那么就是身非常调柔的，语也是非常柔和。他在佛持途中，而就是说你身事业如是做得很广大，如是就是如是，而就是说欺骗之语就是承包给喇嘛。那么这个如是在喇嘛之前是如是的，身也是调柔的，语也是很柔和的，如是承包以后，最后回去做的呢，自然就不遵守这个就是说雅金寺的戒律和法规到外地汉地区，同样就是说他是喇嘛的弟子，他是建这居域，他要建经堂，他要放生，或者他要建学校等等。如是做了以后，自然如果不制止此等行为的话，那么对这个喇嘛的教法有很大的损害之故。那么自然当时就说就是这个人外是这样的，外口中说的是怎么样，在你尊前说的是怎么样，而在外的行为是怎么样，自然就是这样。就是说尼间的语当时说过，但是说这是仍然是一种忏悔心。如果不说的话，比如说不应该相信他，你观的话自然就喇嘛，你观的话自然是知道如是。那么就是此等说并非是为了自己，因为对这个教法有很大的损害之故，就是如是说的尼间语。那么并非是为了自己或是他人会超越自己的这种嫉妒心、自你之心，自然是没有的。虽然这样，当时是为了这种就是教法的护持而就是说了尼间语，但此的尼间语现今的话，心中一念时时都在忏悔之中。팀자 나이나가 라마도 라마니 버단 참아 자린지 회나 라마 금다나 라브린조네고 지금 지금 지과인도 칠라타바요도 지금 롬마인도 고마트반잠보 야과 지금 담발라 심쟁글라 쇼즈이나 샤스톤 또지마 나마르보체 금다나 제네 팀다 요네 야라지 다 마라요디 코는테 창톤 따완틴 다 지금 감모다 어저서 지서 총집 다 지금 한국 지금 제가 처마 김바 머자 보모 탐치금 보고 마드바즈리디다 라마 지금 롬마 팀진지데 라마 아직 많죠도 처마 달라는 달로 입다는데 지금 처마도나 아니 그 릭스나 코스 등한 송 펜지게 링한 바튼 두셔연데 링이 뜻함치다 라마름부치 야라지다데 제가 금단 손디 쓰지 마팀즈리탄 마라용디 칸 총 통거 또한 탱거 아르 통거 잔잠 몸보존은 이게 대 처마도는 대달록지지 이게네 대 예즈 들홈마트 체크 예즈 다치 tuji gargatan tu shatse como dina manzin tam lamaram buching shadjo nyant ya ko kon tu anzan de ta chi kong de matsate argarga yindatana to dai yindate kong yim mayon tan to son di zon te lomma de mar penja lonta ni kon chi chon de joje lontaner yenjing aga samjila chugirnde tamba drilam tan ta lam tamba de la mamanjin ze go sam gal lomma yon to baz go sam ritan ta chi 참아리지나 참아리단 정근 조바 찍지나 조바 뭐마 다른 조바 있고 다른 조바 참암 지비까지 라마름 보지 금든 돈 뭐든 참아리다는 다 지금 님은 참아서 마음지대 저르잖아는 지금 담발라 잠제 마르토 메킨 라마름 보지 금든 있나든 런그 단 참암 지드 진데 샤과 이즈로 조바 이즈르도는 든지 런그上师与弟子之间去说过这种尼间语，尼间语只是认识是尼间语，在认识以后再忏悔中。比如说有些人到喇嘛仁波切尊前之后，我是非常对你有信心，而且我是你的弟子，而且是我对这个就是持教法要护持，或者说对持教法失去生命都是如是会做的。在这个喇嘛仁波切尊前就是阿谀奉承，就是说
说很多这样子的言语，最后就是反悔以后喝酒抽烟，总之就是很多损害。损害以后，那么就是见者就认为哦，他是喇嘛的弟子以后，就是不光是他，就是生起这个就是邪见或者失去信心，就是包括喇嘛都这样，就是见者听者都这样让他们堕入恶趣这种事。这种事以后自然就是不制止的话，这个过失是非常重的。只不过在喇嘛仁波尊前说，哦，这个人在当面是这样，最后做的行为你不要就是赞叹他，不要就是说他来接见你，也见你只是不要欢喜，不要赞叹他。哦，喇嘛自然就是说相信我的话以后，我知道这样就是说最后让他的力量就是说失去越来越小，或者是让他就是不接近喇嘛。这样做的话，那么自然此等是不是逆见是逆见，但并非是为了自私，而是为了这个教法就是弘扬。如是以后因为损害教法以后说了这些逆见语，是不是逆见是逆见语，但是认识而是在发露忏悔之中的。对不对？会得到得现在这个亲人把他们真的来用他们这个，对我嘛，他让脸头多话是个那差多个多话，人个没干那个差多个我嘛的。door jim chi tok chi war ta nam chamam je jita lama to lomani war ngomam chama je onen te mam ji na mar to jaga door jim yar was chip shi ko jim manor ne tarngan mari ma ko da da tin chun wang ko onen tim dam chamam je de rang ko onen te khor sona te la ngoman ju pa chi tu khong to son tar den ju pa chi ngo chan ji tok chi chimbo ji ko onen ju pa chi shun chu to za zub chi mar to jaga son ngomam chama je de nye te onen te chi control ta ngajer ta chak to zan men is siga on mar yo ta di ko na sig war ta nam chamam ji khon ne te zazib nyong ki chabr chana jari ko hom matam chi ta on ta sig siga na darngan sobjana sona chimna dan nam tan nam choni zon te ji ndandr ta ko 공흑 침보제는 그 다르다 추드비캅스 흑식실란 란더 딱당 탁탁탁 그 공흑 때 흑치오는다 지금 다른 지금 마도도는데 팀다 연지들이네 너 니바드 침보 ken나발 요지들이네 다르다니 아자즈 이다데 다 지금 시화다 쉽지 요바 득바 안됐다 참아연 무슨지데 가르치스 因此之故呢，就是说现今在座的大众的话，那么自然就比如说比自己高的或者是等同的这些金刚道友之间是嫉妒啊，就是如是离间与自然是居住。那么居住的话，此等罪过是非常重的，如同佛都般的呀大见大参之现而做忏悔是非常重要，因为此等是无夺金刚地狱之因的，应该做忏悔的环境的。不光这样，就是现今的话，就是相续没有贪嗔痴子，没有贪嗔痴的话。很容易理解，尤其是汉族弟子的话，从小在家庭或者是学校或者社会当中，都是在一种精正，就是传习当中，精正的传习当中。传习之故，那么现今在学法当中也是有这样一种精正之心，那么此的话自然就很容易造成就是离间或嫉妒之心。那么因此之故，此等要认识以后大见大忏而忏悔，以后就要还心，就是以后就是要进一级杜绝会断除。디만자리 친남바 자리 글홈마 탐칠라 세카지리나 시르크 머즈인 테네존 텐도 츠제도 토뭉아지 차도 메네즈다 세 콤보레탄 여기 잡르친 친남바 자리 글홈마 탐치톤 총티니 존테 팀즈온 공흑스야 공흑스 다 치레스는 공흑치레스는 총티니 존테 회나 자지나이나 란더 딱딱스 삼근 곤지나 지금 란더 딱딱스 삼지 어제나 띠데 옛나 아시 은조점 된다는데 다 지고 잘 롭다잖아 소나 이게 주잖아 어제나 나 진짜 어저 삼지가 란더 딱딱 강화지 연나 란더 딱딱 점선지 연나 란더 딱딱 다팀 공흑이 이해랑원저 란더 딱딱 거는 지금 공흑이 이해랑원저 소나가 다르다 추즈 주바치 추즈 접고였나 다른 지금 시스가 돌짐 체적고 var다 지금 잔다다 지금 차도건 잔다다 다른 때 지금 웍적던 드망난 바다 다른 지금 하루 딱 터면다 요지들이네 디스탄 거 다다 추드 접살티는 다 지금 차도가 야라 지금 잔단단다 자즈 지다 돌짐 체적고 var다는 대 자즈 지다 프랑트 고네 더 친남바가 대 주지리 고사즈가 가르치와다 흑식 난가 흑식 다오는데 안들인 디스탄 거 친남바가 무슨지다 만축
那么这种子的话，一个人的话，相续没有贪嗔痴是不可能的。那么有其汉族弟子的话，因为这个就是说，因为从小开始就传习你，比如说从小开始吃的也是竞争比别人更好的，穿的也是超胜于别人的，就是有竞争之心的。同样的，在学校你也是这个成绩也是比别人超胜的这样一种竞争之心，房间或者是家庭等等，都是这样一种竞争和极度的超胜别人的一种传习力。这个习气是非常重的，这个习气非常重。以后现今虽然你在这个修学这个佛法，但是佛法当中，因为这个传习的无垢仍然没有清净，这个传习力非常重，以后仍然有就是嫉妒或诽谤或竞争之心仍然居住。因此之故就是这是你们最大的一个过关，也要认识以后尽力去断除。对不对？等我们那个秋那的这个去南巴个，他这个日去过啥这个秋那的这个是的，那个你去南巴个，他明儿个去南巴个，他们去这边搞是日去过啥个，你是吃的，他对么子人个同那个这个去南巴了人认识，为那。人个听个那，他关键是那，像个关键当个你关键当的嘛，关键当真的人，都这个认同的嘛的，当认同的嘛的，他这个啥子就那都认同的嘛的，我看话就那都认同的嘛的，他个，龙口就那都当认同的嘛的，这个日内就那都认同的嘛的，嘛对呀，这个都认同的人，你说的那个那什么啦，都讲么子，因为的。जितन खुरवा के ड्रिपी कासन खुरवाना यो भी कास मुमातर कौन जंग ले छापरता अतंता जंग रंग गो मनन रंग रन मतम यार छापरता पगो जमर खाओरी नदा तिमदा जितन खुरवाना यो कौन तंबी छु ड्रिपी कास यो की छापरता दौर जिम छेटला तरता को संबाद मुमा तन्ने यो न्यान मारिस因此之故呢，比如说这个过患在汉书弟子当中是最为严重的。因此之故，我见到你们的这个过患以后，修道当中就是最大的过患之一是这。因此之故，希望大众就认识以后要转变。比如说你们在以前，比如说穿的也是说，我的穿的比别人是更加超胜的；吃的也是说，那么比别人是更加超胜的。那房间也是比别人更超胜的。同样的，我的文化知识也是比别人超胜的，时时都在这样一种竞争当中。而在时间轮回当中，自然就是应该有超生之心，应该有竞争之心。而现今只在修持佛法、金刚道友之间，是根本就不应该有这种就是竞争和嫉妒之心的。timda yo manya ga jar timda se jire chasg ma go ko chawbichi ne chise re senren tete senren o chase jire terta jenda timda yo nren namba tamchi ndala ngoma tambi chudbi kaps ta ran romansa den zanjid因为汉族的话是这样的，别人说我瞧不起，或者别人瞧不起我，时常都这样说的。那么这个过患是很重，而在修持佛法知识，经常处于地理之位，这个是非常关要的。哦呀，对，够呢。他这个当成个天南把个看呢，有这个的瞧不起呢，这些呢，对啊，够呢，对啊，你第七的了。瞧不起是就吃的了吃到个要个上个俺家要个上个多吃个要个上个够空手要个上个他这都有这的个第吃的俺妈子去把这个血统的我们俺没改够呢他去个这样的他乐惨的他去这么那地么这个当个去这的去等呢去让他把烂的么就第但是他去把是印的那种第得的对，我们某个萨兰的，是如古ជន然呀，我们是面对这个历史的晓得，人个人的马人的俺家人过呢，吃东过呢，多挣过呢，人个人的马人过呢，去把呀那对的俺家吃东过上呢，有那么人第次的俺马上没个，但是从马车干呢，对么的这。Tawaina, the Jumuina, the Gimina, Timida, Nala, Zenanga Tondikin, there I done the Chuba, the Yahwas, Lamda, Chulam, the Joe Maku Samji, Nsemla, Garner, Mara, Chios, that is. 如是当就是
这个就是很多弟子就是刚才说的这个俏皮的这个言语知识，那么自然这个修法自然就在无法入道当中。为什么呢？我认为这个就是这一个俏皮当中，就是有嫉妒心、有傲慢心、有贪心、有嗔心、有嗔恨心，此等在此举当中都已经居住了。那么此等居住的话，自然你这个修法的根本已经毁坏了，你连修正法是无法修正。因此，只顾当听到这个就是法，听到这句话的时候，心里就有非常重的这一种重的责任，就是难过或者忧伤或悲伤之心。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人肯定就是无法入道之中。因此，只顾那么修法的话，自然应该处在地里穿破烂的衣服，就是压制自己的傲慢心，压制自己的嫉妒心，压制自己的这个贪心，压制自己的嗔心，如是应该如是去做的。哦呀，点的个呢嘛，这那他们的打직접당 다선 그 차마 차가 디스탄 그 연구는 근데라 님보서 땡제 당 무슨 거가 때랑에 지난발라 지금 득바 머기와 ndre세 머기와 마히나 머기와 ngota 거는 ngota 티게 다다 ng히나 다산 신초 라글나 뜻다드나테 냠슬렌지 더 캐치네리스 因此之故，那么此句话当中就是处语或者是说泥间此等都居住，因此之故现今在讲解十种不善业。什么是不善业？那么十种不善业宣讲知识就要认识，认识以后就要如实而觉奉行了。哦呀，这样个趣趣的意思。今天的法就讲到此。소놈데 탐지를 ዝ바 니데 통니 니비 잔나마 밤시제 제가 난지 발레 투바 트빈 솔레 도아 돌바라이고 Oh